二个问题，巨人的诞生，这主要是要考察毛泽东权威领导形成的原因。这里面我们要了解一个理论问题，巨人诞生的条件。巨人的诞生它是有条件的，有两大条件，一个是客观条件，客观上取决于时代的需要。第二个呢是主观条件，取决于个性特质。这两大条件是一个都不能少。首先是时代条件，就客观原因。这里面我引用了马克思讲的一句名言，这是历史早已证明，伟大的革命斗争会造就伟大的人物，这是马克思的句名言。近代中国是一个什么样的时代？我把它称作是从有传统社会向现代社会的转型时期。这里面讲的近代中国，指的是1840年鸦片战争一直到1949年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这段时期叫近代中国。我们可以把整个中国的历史分为三个阶段，1840年鸦片战争以前可以把它称作是传统中国，1949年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以后可以把它称作是现代中国。那么在1840年到1949年这个时期实际上是个过渡时期，叫近代中国，它是由传统社会向现代社会的转型时期，这是一个充满了战争动荡灾难的一个时代。那么它也是一个需要巨人呼唤巨人并且诞生巨人的时代。这个时期巨人诞生的客观条件是具备的。现在我们有一种误解，认为什么样的时代必然造就什么样的人物，这仅仅是一种可能性，要把这种可能性变为现实，它有偶然因素，偶然因素就取决于这个时代有没有这样的人物，并不是说有这样的时代必然会产生这样的人物，这个不一定，它有一定的偶然。这个偶然因素主要是特殊时代的领袖人物的个性特质。这里面我引用了马克思韦伯讲了一段话，马克思韦伯是德国的一个著名的思想家，现在很多人把他称作是社会学家，其实马克思韦伯的学问大人，他的研究的领域绝不仅仅限于社会学，他涉及到政治学、经济学、文化学、社会学各个学科领域，他也是一个巨大的思想家，在西方是跟马克思齐名的一个思想家。马克思韦伯曾经做过一个著名的讲演，政治作为一种置业，里面讲了这么一段文字，说有资格将手放在历史舵轮上的人必须具备三种素质，一是对事业炽烈的热情，二是对实现目标的神圣的使命感和现实责任感，三是冷静理智的判断力和洞察力，只有这种情意志平衡的结合在一起的人才有资格做政治家，并非等闲之辈所能胜任。那么个性特质一般都是由情志意三个方面组成的。那么继续再来考察毛泽东的个性特质，这方面学者界里面研究的人比较少，它实际上是一个缺陷。那么毛泽东为什么能够在正月会议以后脱颖而出，变成了中国革命的杰出的这种政治领袖，什么原因？除了客观原因以外还有主观原因，这取决于毛泽东独特的个性特质。那么毛泽东的个性特质主要包括哪些方面的内容？据我的研究有这么几条，一个是他继承了中国传统士大夫的两大美德。中国传统士大夫就知识分子，他们身上有两大美德，这是传统赋予的中国知识分子的美德，是无论如何摆脱都摆脱不了的这种情怀。一个是富有使命感，所谓的富有使命感就是以天下国家为己任，关心国事民末，这种使命感，这是中国知识分子的这种高尚的美德。中国知识分子历来有以天下国家为己任，关心国事民末这种传统美德，这个大家知道，从范仲淹提倡的先天下之忧而忧后天下之乐而乐，一直到文天祥讲的
人生自古谁无死，留取丹心照汗青。从顾先成讲的国事家事天下事，事事关心，一直到顾炎武的天下兴亡匹夫有责，乃至于到林则徐的苟利国家生死宜，潜应祸福必趋之，都是一以贯之，都有从这么一种使命感。那么再一个是注重实践理性，实践理性是中国传统哲学的重要命题，它反映了中国人最典型的思维方式和价值观念。从思维方式来讲，比较重事实、重经验、重实践；从价值观念上来讲，重结果、重功效、身体力行、经世自用。那么这种思维方式和价值观念对中国知识分子乃至于广大的中国人产生了深刻的影响。中国传统的知识分子，他们有两大美德，在毛泽东身上体现得非常明显。毛泽东也是中国知识分子的优秀的代表，这两大美德在他身上提得非常明显，对于他的以后的思想和行为也产生了深刻的影响。我们可以来看几个资料，这个资料呢讲的是毛泽东在年轻时期学习的时候有个讲堂录，相当于课堂笔记了，他用毛笔字公公正正地抄下了这两个人的格言，一个是张载的为天地立心，为生命立命，为往圣继绝学，为万世开太平，再一个是顾炎武的天下兴亡匹夫有责。那毛泽东一生的人生目标就是改造中国与世界，改造于中国与世界，这是毛泽东当时创办新民学会的宗旨，也是毛泽东一生所追求的人生目标。那这就是这个他的富有使命感在毛泽东身上体现得非常明显。再一个是实践理性，受中国传统的实践理性的一种思想的影响，就经世传统，尤其是乡学传统的影响。什么叫乡学呢？就湖南那个地方的学风在这个时期相当鼎盛。大家如果有机会到长沙，有个岳麓书院，岳麓书院里面有一个对联叫为楚有才，于诗为盛。湖南那地方这个学风相当鼎盛，它一个传统求真务实，实事求是，经世自用，身体力行。这种乡学传统对毛泽东影响是很大的，所以呢青年时代毛泽东就十分注重实意做事，真心求学，不说大话，不好虚名，不行架空之事，不谈过高自理，并且认为闭门求学，其学无用，欲从天下国家万事万物而学之，打引号的都是毛泽东的原话。那这就是这个他的实践理性的思维方式和价值观念对毛泽东影响。后来萧炎中在《巨人的诞生》这本书里面也讲到，无务实求实精神在早年毛泽东的思想和行为当中到处可见，不光是早年毛泽东，毛泽东一生都体现了这种求实务实的精神。特别是在延整分时期，毛泽东给中央党校题词就实事求是四个字，实事求是从汉书里面来的。这里延整分时期毛泽东创造了中国共产党的思想路线，就一切从实际出发，理论联系实际，实事求是思想路线很大程度上就是对中国传统的实践理性的思维方式和价值观念的升华和发展。当然跟马列主义的唯物史观也有很大的关系，但很大程度上它对中国实践理性的这种思维方式价值观念的升华和发展。那么这个呢对毛泽东呢影响就非常大，这是第一个特质。第二个特质，渊博的学识。渊博的学识，这也是毛泽东成为杰出的政治领袖的又一个得天独厚的素质。他之所以能够站得高一些，看得远一些，站的目光更远大一些，很大程度上跟渊博的学识有关系。那么毛泽东的渊博的学识来自哪些方面？这里面倒特别想推荐一本书，叫《毛泽东的读书生活》，是龚岳之、庞先之和石中泉他们主编的。这本书相当好，好在什么地方呢？两点，
一个是我们从这本书里面可以看到毛泽东的读书的态度、读书的精神、读书的方法。实际上我对90后那一代青年学生还是有点看法的。什么看法呢？你们把大量的时间、太多的时间花在电脑上，如果是要去查某些资料，就在网上百度网，还有呢是学术期刊网找奥数的论文，这是害死人的，这恐怕是以后你们发展的最大的一个瓶颈。如果没有读大量的原始经典名著，就缺乏功底和魅力，不要说是鉴赏能力，就是辨别能力都没有。这个呢实际上会导致个什么局面呢？导致各位以后是人云亦云，以恶传恶，不会思考，也没有思想，这恐怕是以后你们发展最大的瓶颈。从这本书里面我们可以向毛泽东学什么？他的读书的精神、读书的方法、读书的态度。那么这本书里面呢，他又介绍了毛泽东读了哪些书，这个对我们了解毛泽东的知识结构很有价值。那么根据这本书里面的记载，毛泽东的学识主要是来自三个方面。第一个方面当然是国学。什么叫国学？现在争论不休，现在就叫兴起了一个叫什么国学热，到底是什么国学，什么是国学都没搞清楚。这个国学说白了主要指的是中国传统的历史和文化。那么毛泽东他的国学的底子相当深厚，这个大家知道，毛泽东一生酷爱古书，经史子集无所不读，他从中国的历史文化当中汲取了大量的智慧和营养。从政治的谋略到革命的策略，从历代农民起义的经验教训到战争的战略战术，从哲学的精华到文学的精粹，应有尽有，造就了毛泽东深深扎根于中国古老大地的文韬武略。历史证明，毛泽东之所以能够取得成功，很大程度上跟他善于从中国的历史文化传统当中汲取智慧和营养有相当的关系。这里面可以看个资料，周恩来在1949年5月7号给青年学生做了一个讲演，题目叫学习毛泽东，这个在周恩来选集里面有，这个讲演不错，里面讲了这段话。毛主席常说他也是读古书的人，读古书使他的知识更广更博，更增加了他的伟大，这是一个方面。那毛泽东读古书，他也受他的实践理性的影响，他是真正的为了解决中国革命的现实问题，到中国的历史文化当中去汲取智慧和营养。毛泽东学识的第二个方面的来源是马列主义的理论，这个没有问题。当然毛泽东学马列有过程，在五四时期他的选择接受马列主义的过程当中，读的马列的书并不是很多，按照他自己的说法主要读了三本书选择接受了马列主义。后来他两次讲了这个事情，读了哪三本书呢？一个是考茨基写的阶级斗争，实际上书的原名叫阶级争斗，可能是毛泽东记忆有误。再一个是陈邦道翻译的共产党宣言，共产党宣言的第一个中译本是陈邦道翻译过来的。再一本呢是一个英国人写了一个社会主义史，这个英国人是谁呢？科卡普，写了社会主义史。他主要读了三本书，选择接受了马列主义，说只取了四个字阶级斗争，从此阶级斗争就主宰了毛泽东一生的思维框架的核心意识。他一生的证据和悲剧都跟这个事情有关。证据嘛，他就汲取了马列主义阶级斗争学说去从事革命斗争，取得了辉煌的胜利。悲剧嘛，主要是1957年以后他越来越深入地陷入到这个斗争扩大化的理论误区，跟这个事情还是有点关系的。文化大革命时期毛泽东还强调马列主义千条理万条理归结到一条，就是造反有理，这就阶级斗争扩大化的一种理论误区。但是话又说回来，当时从中国革命斗争的需要去选择接受马列主义的
阶级斗争的学说是必要的，也是合理的。那么五四时期毛泽东读的马列书并不是很多，后来的土地革命战争时期戎马生涯，读书的环境不好，当时毛泽东读的马列的书也并不是很多，当然不是说没读过，读过一些。这里面我们可以再来看一个资料，还是在龚岳之等人主编的《毛泽东读书生活》里面，他讲了这么一个事情。1932年的时候，红四军打下了福建的第二个城市漳州，当时没收了一批书，其中有一些马列的书。那么根据彭德怀和吴立平的回忆，有哪什么书呢？有恩格斯的《反杜林论》，现在都很著名的。再一个是列宁的《两个策略》，《两个策略》现在正式的名称叫《社会民主党在民主革命中的两种策略》，它是书名的简称。再一个是《左派优质病》，原名是现在叫《共产主义运动中的左派优质病》。那么主要是列宁的书对毛泽东影响很大，所以呢，这个是由毛泽东主要接触列宁的书呢，这个比较多，也就后来列宁的思想对毛泽东的这个思想产生了巨大的影响，包括新民主主义理论、新民主主义革命理论，很多内容跟列宁的思想是有关的，包括中国社会的性质、革命的对象、革命的任务、革命的动力、革命的领导者、革命的前途，这个内容很大程度上来讲是受列宁思想的影响。当然后来毛泽东自有创造，那么也读了一些，读的并不是很多，所以呢，王明左倾机会主义的领导人对毛泽东是不太看得起的，认为毛泽东这个人只是个土包子，只知道中国的历史文化，但不懂马列主义，以至于在遵义会议上发生了一件事情。在建国以后，毛泽东起码讲了不下五遍，我在看毛泽东的文集、毛泽东的文稿，这个时候呢，发现毛泽东建国以后经常提起这个事情。什么事情？就遵义会议上，当时的共青团的书记叫凯丰，当众指责毛泽东，说是你懂什么马列主义，你只懂得三国演义和孙子兵法，你就是靠孙子兵法来指挥打仗的。当时毛泽东回敬说，请问孙子兵法有几篇，第一篇是什么？凯丰答不出来。凯丰答不出来以后呢，毛泽东又加了一句话，你自己都不知道孙子兵法是什么，那你怎么知道我按照孙子兵法来指挥打仗的？这个辩论水平蛮高的，从辩论技巧上来讲叫什么？釜底抽薪。我以前当过交大辩论队教练，经常给队员教一些辩论技术，这是一种技巧，叫釜底抽薪，是一个非常典型的案例。那么这个事情对毛泽东刺激很大的，后来的延安时期他的读书环境相当好，苏联来了一大批马列的书，所以这个时期呢，毛泽东又发放更多的批马列的书，这个可以看资料啊，这个还是这本书《毛泽东读书生活》里面，他说到了延安以后，毛泽东广泛收集了马列主义的书籍，为了系统总结中国革命的经验，指导中国革命继续前进，也为了从理论上清理王明左倾路线的错误，他集中精力发疯共读马列主义的书，包括马恩列斯的原著和阐述马克思主义哲学经济学的著作。也就是说毛泽东发疯共读马列的书的什么时期？延安时期，主要是跟遵义会议上受的刺激有关系的。所以有时候人受的刺激有好处，以前不是说我马列人修养不行吗？这个时候就发疯共读了批马列的书。那么毛泽东读马列的书跟其他人读马列的书也不一样，同样受实践理性的影响，他是真正为了解决中国革命的实际问题，到马列的著作里面去找立场、观点和方法，这是他的学识的第二个来源。那么学识的第三个来源是革命实践斗争经验的总结。毛泽东和邓小平有个共同的特点，他就非常关注总结中国共产党自身的历史经验教训，无论是成功的经验、失败的教训，都加以总结，
尤其是失败的教训更为重要。关于这个问题，恩格斯曾经讲过一句名言，任何民族要前进都不如从自己的失败的经验教训中学习来得快。这个话讲得很有见地。所谓的学习性政党，学什么？一个重要方面，学自己的历史，从历史当中汲取经验教训，这样才能不断的前进。那么毛泽东呢，也非常关注对实践经验的斗争的总结。那么这里面再看一个资料，毛泽东的1962年七千的大会上，他讲了这么一段话，在抗日战争前夜和抗日战争时期，我写了一些论文，例如中国革命战争的战略问题，论持久战，新民主主义论，共产党的发楷词，都是革命经验的总结。也就是这个时期毛泽东写的文章最多最长，质量最高。那么说那些论文和文件只有在那个时候才能产生，在以前不可能，因为没有经过大风大浪，没有两次胜利两次失败的比较，还没有充分的经验，还不能充分认识中国革命的规律。毛泽东经常讲，中国共产党在民主革命时期有两次胜利两次失败的经历，指的是哪两次胜利两次失败？我们的教材里面讲的有问题，毛泽东是讲得很清楚的。一次主要指的是北伐战争的胜利和国民革命的失败，第二次讲的是土地革命战争的胜利和第五次反围剿的失败。经过两次胜利两次失败的比较，积累了正反两个方面的丰富的经验，就成为了毛泽东的这个思想的活水源头。那么把这个三个方面结合在一起，那就构成了毛泽东的学识的主要的成分。关于这个问题，毛泽东以下讲了两段话，在决策学里面很有价值。它的价值在什么地方，我们一会儿再说。毛泽东指出，上面我说了三方面的情形，不注重研究现状，不注重研究历史，不注重马克思主义的应用，这是极坏的学风。这是一段话。还有一段话，就是指导一个伟大的革命运动的政党，如果没有革命理论，没有历史知识，没有对于实际运动的深刻的了解，要取得胜利是不可能的。这两段话，一方面是对毛泽东学识的一个很好的概括，另一方面呢，这两段话的决策学这门学科里面经常被引用。什么意思？就是说作为一个领导人，一个领导的集体要做出个正确的决策，必须具备三个方面的要素。一个是要懂得历史，第二是要了解现实现状，第三要有正确的理论指导。只有把三者相结合，才可能做出正确的决策。第三个方面呢，是对中国国情的深刻的洞察。那么毛泽东对中国的国情呢是相当了解的，他在文章里面对中国社会的性质、特点、主要矛盾、主要任务，还有中国社会各阶级阶层的特点，以及在民主革命中的地位和作用，都阐述的非常深刻。也就是毛泽东对中国国情的认识的深度和广度，是党内的其他领导同志所无法企及的。这也是毛泽东成为杰出的政治领袖的又一个得天独厚的一个资质、一个素质。那么毛泽东为什么对中国的国情有深刻的洞察？毛泽东又讲了句名言，叫认清中国国情乃是认清一切革命问题的基本依据。他比较关注这个问题，作为政治领袖对自己的国情不理解那肯定是有问题的，他比较重视。那么具体嘛，还有些原因，一个是他出身农家，重视下层社会的结构和阶级状况。比如说在国民革命时期，毛泽东写了两篇文章，中国社会各阶级的分析，还有湖南农民运动考察报告，对中国社会各阶级阶层，尤其农民在民主革命中的重要地位做了深刻的阐述。后来张国焘在他写了一封回忆录里面，就是我的回忆，这里面讲了一个事情，
说他指的是毛泽东了，在中文三大上指出，任何革命农民问题是最重要的。他正以中国历代造反和革命每次都是以农民暴动为主力，说这种看法是毛泽东这个农家子弟对中共的极大贡献。毛泽东比较懂得中国的社会的结构和阶级状况，特别重视两条，一个是农民问题，再一个是武装问题，这就是独具领导权的两大支柱，对国情的了解可以由此可见。那么还有一个学识渊博，这也是他能够洞悉国情的重要的组成方面啊，组成部分。渊博的学识本身就是国情的重要组成部分。再一个是毛泽东一生注重调查研究，这里面有几个案例可以看一下。一个是1917年，他跟他的同学萧子升在湖南做了一个游学式的独步考察，身上没有带风琴，就没画一个铜板，考察了几个县，啊，这也是了不起的一个事情。这个哪个同学现在看起来身上不带风琴去考察五个县啊，试一试啊，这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时间锻炼的方式。那么还有一个案例呢，是1918年，他组织了一批湖南的进步青年到法国去勤工俭学，他主要组的是新民学会的会员到法国去勤工俭学。就当时毛泽东来到北京，他担任过北大图书馆管理员，月薪8元，有的史书里面把它写成16元，我们查了档案确实是8元。但是你们千万不要低估毛泽东，当时毛泽东去当北大图书馆管理员绝不是谋生去的，一个是筹款去的，为那个湖南进步青年到法国勤工俭学筹款去的，再一个是领略新思潮去的。青年毛泽东他是喜欢访学问道的，北大呢是新思潮的发祥地。那么在这个时期呢，有一批的湖南进步青年到法国勤工俭学去了，毛泽东本人可以去的，但后来他没有去。为什么没有去？毛泽东跟斯诺谈话当中讲到这个事情，主要是觉得对自己的国家还了解的不够，把时间花在中国会更有益处，啊，这就是他主要原因。但实际上还有一个原因，毛泽东自己没有说。还有一个什么原因呢？是毛泽东和杨开慧正在热恋中，他也不舍得离开，啊，这恐怕也是个原因。还有呢，是在20年代末30年代初，毛泽东就十分注意反对教条主义。因为在土地革命战争前中期，党内流行了非常不好的氛围，就教条主义。1930年5月份，毛泽东写了篇文章，当时的文章的名称不叫反对本本主义，当时文章的名称叫关于调查工作，由油印稿，但没有发表。为什么没有发表呢？因为毛泽东在这篇文章里面提出的观点跟中共中央左倾机会主义领导人的观点是格格不入的，他也没有地方去发表。一直到什么时候才发表的？1959年，大跃进遭受了挫折，毛泽东又号召全党大兴调查研究之风。在一个非常偶然机会当中，福建那边一个农民他发现了1930年5月份毛泽东写的那个油印稿，后来又转交给了毛泽东。毛泽东拿到这个油印稿以后，描写自己的心情就好像找到了一个失散多年的孩子一样，心情非常激动，就把它改名改成反对本本主义，加以了发表。那么这个文章里面他提出了句名言，叫没有调查就没有发言权。毛泽东一生注重调查研究，那么在三十年代的前期，20世纪30年代前期，毛泽东就亲身深入农村，做了很多农村社会调查，专门有本书叫《毛泽东农村调查文集》。那么哪怕是在大跃进遭到挫折以后，毛泽东又号召全党大兴调查研究之风，说是各级党委不许不做任何调查工作，绝对禁止党为少数人不做调查，不同群众商量，关在房子里做出害死人的主观主义的所谓政策。那么他晚年之所以犯错误，就是因为背离了中国的具体国情，背离他自己所亲自创造的十日全思想路线。这种主观上来讲，
毛泽东一生注重调查研究，这也是他能够对中国国情深刻的洞察的一个原因。